家大业的买手机也不知道买大点，都装不下你的脸了，你知道吗？人家手机够大，人买的 Pro， 我现在脸是 Plus。哎，你过不过来？我这加班不知道加到啥时候了，下次一定啊，下次一定。哎，你要我累呀，花，我跟你说，家人有去无归期，他是相见不可期呀、啊，你自己好好悟一悟啊。什么意思？我告诉你啊，每个要出国了，那个再见面可不知道什么时候。你，我觉得你得再试试。你快点过来！你这过来！美丽，我又给你打饭了。阿黄，你不要再给我打饭了，我们不合适，不合适。哎呀，我好烦哦！你要是不来的话，我们自己想办法了哈。各位，今天我必须敬黄哥一杯哈，八年了。终于来了一次哈，太不容易了哈！绝对不容易，不容易。小花，我跟你说，阿晨，阿晨，啥子嘛？阿晨，阿晨，快打120，快打120！阿晨，阿晨。我还以为美丽先走呢，你说你咋在这方面就这么争强好胜呢？哎呀，年轻人，涉世太浅了。干什么呀？炒菜吧！你啥时候打死你？真给你打死你！我们曾经在这个城市共度了最美好的少年时光，如今天壤之别的生活让我把自己藏了太久，此刻这一张张熟悉的笑脸将尘封的真挚再现眼前，我忽然明白，那些一起走过的日子早已让我们成为了彼此的家乡。这个食堂没吃玉米，以后这个啊就用不上了。我给你烧了去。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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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